祝点赞的你2022脱单。来一束花儿，应该是下面那个吧？找到了，这什么花？紫罗兰。紫罗兰为什么是白色的？不知道。走吧，去海珠湖。哦，它是紫罗兰白色的。走啊，出去了。到达海珠湖。跑回去。常规补妆，感觉你补跟不补好像没有什么区别，有区别吗？有。边是一个小的湖，然后要过那个桥，才可以看到一个很大很大的湖。看不出来，走吧，去那边。什么？往那边走，那边。你怎么跟一个美女走在一起？一看就不是美女，一看就是大美女。任务已经安排上了啊，手放下面，再卡撑过来，大佬不是很满意，等一下继续拍吧，先过桥，过来。你身后就是海珠湖了，再修正一下。噔噔，这里全是背光的，整个人都是黑的。啥？一群野鸭子。鸭，这个背景还行。来，假笑女孩。你的笑心激起一片昏呀！这里拍照挺好看的，好，我们试一下。好，你帮我把你那张满意的亮出来看一下。帅。好，轮到我了。考验你技术的时候，还是技术3秒就完成一张美图。可以，主要是主角好，构图好。是我比较容易拍，你很难拍。没有，是我构图好。好，是你构图好。看一下阳光后面。然后我的背景不会。今天的照片满意吗？你满意吗？一般般。一般般，这叫一般般。给大家评一下理，这叫一般般。拿出来啊，一般般。那今天就到此结束啦，拜拜。景色太好，忍不住多拍一些。嘎嘎嘎一。